大家好，现在咱们讲飞士顿 VS17系列的操作说明。这款锅炉呢，一共有6个按键：开关键、升温、降温、冬夏切换、设定键、复位键。开关键呢，主要起到开机和关机的作用，还有一个复位故障的作用。升温起到一个加温跟减温的一个作用，还有参数调节的作用。冬夏模式切换键，夏天的时候我不需要供暖，我只需要点击一次，太阳图标出来，说明只有卫浴功能，没有供暖功能。再点击一次，雪花图标出来，这个时候呢，既可以采暖，又可以使用生活热水。设定键就是用于工厂设定参数以及定时模式的设定功能。现在我们认真讲解。点击一次北京时间场座，这个时候我们可以设定多少个小时，比如现在2点钟，我就可以设定2点。再点一次，可以设定它对应多少分钟。再点击一次，进入时段定温，这个时候是关闭的，我通过点击加，出现 ON， 这个时候是时段定温打开，点击确认就进入了时段定温采暖功能。那么我们如何设定这个时段定温采暖功能呢？像刚才一样，点击设定键，再点击，再点击，再点击，进入第一个时段5点30分可以设定它。同样的，再点击设定，进入分钟设定，再点击进入第2个时段定时定温，通过加减可以设定，以此类推。设定完成之后，点击开关确认退出。再重复一次，如果出现定时定温启动，这个时候如何取消和启动呢？连点3次，1、2、3，跳到这个时钟图标场座，通过升温或者降温，可以关闭或者打开。如果出现 OFF， 点击开关确认，时段定温就可以关闭了。这个设定键呢，点按是这个功能，长按是这样子的。长按不松手，就会出现 pH， 这个是最大火模式，可以通过加减来调节的大小。再点击一次设定键，进入 PI， 这是卫浴最大火，也可以通过加减调节大小。再点击一次 DH， 是点火大小，也可以通过加减调节大小。再点击一次，出现 PL， 这个是最小火，也可以通过加减来调节大小。设定好后，点击开关就可以确认退出。这个参数呢，是工厂出厂设定的时候才会用到，所以用户不要使用。这个是复位键，它仅仅起到一个复位功能，比如出现故障，我就可以点击复位一次，就回到正常模式。